聊点别的吧。有别的可聊吗？还来脾气了是不是？吃饭了吗？你让室友社找我，就等着。再留留我用。被我猜对了，孟小冬你幼不幼稚啊？是有点奇怪吗？你不能认真点啊！我大老远回来，可不是为了陪你打球啊。对，我也弄一杯呗。你们自己招待自己。不用老师，我回学校了。你随意。我来吧。